小姥姥来喽，要念到爱打呼的大熊哦，对，爽，哇，好，爱打呼的大熊，让大熊睡觉哦，怎么样？好，看看，哇，爱打呼的大熊，爱睡觉的大熊，哇，在又长又冷的冬天，外面好冷好冷哦，冷。哇，有个洞洞，这里是熊熊的家。哇，熊熊在里面沉沉的睡着，有没有？眼睛闭着。哦，白天也睡觉，晚上也睡觉哦。的吹，可是大熊还是在睡觉哦，好冷好冷哦。哇，谁来了？啪嗒啪嗒啪嗒，蹑手蹑脚的，谁来了？小老鼠，对不对？哇，小老鼠吱吱叫，哦，这里当当，好冷好冷哦，又黑黑的，哦，它赶快生火了哦，弄羞羞，让它暖暖的，温温哦，所以它点燃小树枝，升起了小小的温暖的火堆，有没有？哇，羞羞了，好温暖，好舒服哦。贝贝，对，贝贝哦，哇，柴火呢，啪啪啪啪烧着。那风呢，还是呼呼的吹，哇！可是呢，熊熊还是在睡觉耶。我们再来看，哇，谁来了？这次谁来了？是不是兔兔？对，哇，兔兔来了。哇，他说 ：“Hello， 小老鼠，好久不见。”哇，他们一起喝爹爹，对不对？我们要煮爹爹来喝喝，然后一起吃饭，爆玉米花哦。他们一起喝爹爹，吃饭哦，好开心哦。再来，哇，小老鼠，怎样？哦，对呀，他们一起喝爹爹呀，一起喝爹爹，吃饭哦。哦，开哦，打不开哦。好，喝爹爹，哇，小老鼠呢？哦，嗦的喝茶，哇，野兔打了一个大饱嗝，好饱哦。可是熊熊呢？熊熊还在睡觉哎，肉肉。好，你看，这时候又是谁来了？是獾耶，跑来了哦，我还闻到好香的味道哦，好香哦。可以帮我吃吗？我带来一些果果，我们一起吃点心吧，有没有？他带来了一些蜂蜜坚果，然后给大家当点心吃哦。哇，好哦，他们一起咔吱咔吱咔啦咔啦咔嚓咔嚓，好吵哦。可是熊熊有没有？他还在睡觉耶，都吵不醒。对呀，哇，这时候呢，地鼠跟鼹鼠挖了地道进来。哇，你看小鸟也飞来了，乌鸦跟家鸟拍翅膀飞来了。哇，大家一起很热闹的一起聚会哦，在里面聊天闹哄哄的。哇，吱吱喳喳嘻嘻哈哈聊天要谈笑，可是大熊还在睡觉耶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哦。哇，你看兔兔开始要再煮一些汤了。哇，然后这时候小老鼠呢，把汤加一些调味料进去。哇，一粒小小的胡椒粒让大熊怎么了？哇，大熊打喷嚏了，大家吓得一动都不敢动。对呀，大熊醒来了，眼睛张开了。哦，他好生气哦，跳起来，蹦，有没有好生气？哇，结果呢？大熊怎么了？哭了。为什么哭？你们偷偷跑进来我的家，玩得那么开心，可是我都在睡觉，没有东西吃耶，我肚子饿耶。哦，所以他就哭了，他说他肚子好饿。对呀。哇，那这时候小老鼠跟他说什么？没关系，不要难过，不要哭哦，我秀你。你看，我们可以煮更多的饭给你吃哦，可以煮更多的爹爹给你喝哦。哇，看熊熊就拿着饼干一直吃，他就拿着那个小老鼠帮他煮的饭哦，很开心的吃饱了，然后跟大家一起开心的玩。对，好，最后呢？
哇，大家玩得累了，在大熊身上睡着喽，好棒哦！好，谢谢叔叔陪我们度过欢乐的亲子共读时光，谢谢。好，那你要再自己看吗？好，你自己再看一次哦，爱睡觉的大熊。